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一遍，祭祀群生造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者群生得光辉。东来之气展，普渡三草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招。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治愚子离苦轮。二六十所依，武器朝远一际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溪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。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枝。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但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正自敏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福海淘，士农及公谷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不会是安宁，福禄寿元亨利增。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宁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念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奉上神桌，确保尔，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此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，是
真经第二遍。地是全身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消灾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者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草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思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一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鸿运道现存，天虹运宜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尽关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治愚子离苦轮。26时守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未单膝，尊者本罗汉，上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一安，鸡鸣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作诗点化脱苦知，觉治中庸病。今晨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赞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政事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耽改入善科，科成过祸无海淘。士农积功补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今晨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寿元亨利贞，诵此佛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亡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宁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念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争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奉上神桌，确保耳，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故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持叩首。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
说弥勒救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镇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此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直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摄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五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年年36元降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千年弘法显神通。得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佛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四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吴王赐令记下身，说服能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两遍得超生。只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孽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海祥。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
祈求风调雨顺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自所自导，自所自导，正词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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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佛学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点师，各位浅显大德，晚安。谢谢凯翔大哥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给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浅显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感恩，感恩，晚安了，感恩了。感恩浅显慈悲啊！组长晚安，感恩感恩，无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吴组长晚安，刘前贤晚安。